羽绒外套、围巾都出笼，上班族全部包紧紧。入冬最强寒流报道，民众起床都被这个温度吓一跳。知道晚上还会再更冷？对啊，这么冷，你穿这样够吗？应该可以啦，应该可以，因为我也是做大众运输。那你现在就穿这样，你晚上会不会很怕？还有个围巾保护，还要冻3天呢。对啊，我3天还要上班，好想睡觉。连机车族也把自己穿得很有重量感，没下雨，不少人还是穿着雨衣骑车来挡风，因为寒流夹带强风，从周3半夜开始发威，还被不少人封为东版台风。这一波寒流的风也很强劲，19个县市都发布了陆上强风特报，包含整个高雄以北东半部还有恒春半岛地区都可能吹起9到11级的强阵风。这里是云林四湖3条轮，因为靠近海边，风非常强劲，余温的水被吹起，像浪花一样往路上猛打。尤其在锋面和寒流夹击下，基隆北海岸发布大雨特报，气象局也针对全台发布低温警戒，温度溜滑梯，随着寒流南下持续下滑。北部地区清晨2点还有16到17度，早上10点剩10到12度，中南部清晨也有20到22度，上午掉到15到20度。也就是说，周3最高温的时间点已经过了，入夜后中部以北低温6到8度，南部地区10度上下，空旷沿海区域只有1到3度。今天下午过后到明天，北部、东北部大概1-2千公尺左右的山区，温度就会降到0度以下。如果说这些山区的温度跟水汽在减少过程，如果还是有搭配上的话，是不排除有下雪的几率的。截至早上10点，大屯山、太平山只剩2度，接近冰点，最快午后就有机会降雪。不过从跨年夜开始就要转干，所以想追雪得把握时间以及注意路况管制。TVBS 新闻是孟杰苏尔泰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